千万不要得罪女人。在动物世界也一样，这两只母熊正疯狂在咬一只公熊，一副要把公熊吃了的模样，一直从山坡上打到了水里，吓得旁边小熊全跑开了。公熊面对两只母熊也招架不住，只有认怂先跑了。这两只母熊之所以揍这只公熊，并不是因为它太渣，而是为了争夺这里成千上万的鲑鱼。为了全方面拍摄这场盛宴，我们派出了海陆空3大间谍。这只机器间谍小棕熊，它的眼睛就是摄像头，行动方式就是翻滚，天上飞的白头海雕，水里游的鲑鱼都已经就位，棕熊已经在好的位置开始等待。鲑鱼每年都要回诞生地产卵，而棕熊每年都在这里等它，颇有一夫当关万夫莫开的架势。棕熊把头扎进水里是可以睁开眼睛的，这样方便看清楚目标。棕熊每天可以吃30条鱼，这鱼多到吃不完，棕熊就开始膨胀挑食，只吃鱼皮和鱼头，吃饱喝足就不干正事。这只小熊把我们的间谍棕熊打翻在地，然后狠狠地咬上一口，走之前还将鲑鱼间谍咬爆了。只有白头海雕间谍幸免于难。我们再来看看这只熊马鹿，它取了20几只雌性马鹿，我们的松鼠间谍就在马鹿之间拍摄。雌鹿只会追随强者，竞争者只有通过战斗展示自己的实力。这只马鹿很快出现了挑战者，失败它就将失去这20几个对象。两只马鹿打得很绅士，不断用脚攻击对方，鹿角如果卡在了一起，两个都得丧命。经过一番较量，挑战者失败了，赢了的则仰天长啸，庆祝自己守护住了几10个对象。